谢娜产前孕照曝光，挺孕肚扎双马尾，看到真实素颜，终于相信她39岁了。谢娜和张杰结婚7年，一直没有怀孕，引起了很大的争议。每一次有风吹草动，都会引起很大的关注。正因为如此，自从谢娜怀孕后，就变得非常低调，很少出现在镜头前，甚至还放弃了快乐大本营的主持。可想而知谢娜有多低调。谢娜对于两个女儿非常保护，很少让他们出现在镜头前。但是在谢娜写的书《那是光照亮的地方》中，谢娜产前孕照首次曝光。谢娜穿着睡衣，挺着孕肚，扎着双马尾，状态非常好，气色非常好。然而当看到真实素颜后，网友终于相信她39岁了。如今谢娜和张杰的双胞胎女儿已经2岁，舞台上的谢娜性格依旧是大大咧咧，但是生活中的谢娜已经成为贤惠的妈妈，改变真的很大。不管是谢娜还是张杰，自从有了双胞胎女儿之后，责任感就非常强，只要不是特殊情况都会赶回家陪在女儿身边，一家四口的生活很幸福。